我叫王爱明，在北京中医院干了整整35年，今年72岁了。很多人见到我都说我像60出头的人，没吃什么贵药，没用什么进口补品，秘密就在你家厨房那罐金黄色的东西里头。35年里，我见过太多老年朋友，就改了一个小习惯，睡眠踏实了，胃不疼了，心血管也稳了，坚持20天，你自己就能感觉到变化。咱们先说说你有没有这几个毛病。晚上早早上床，早上起来还是累，就像手机充了一宿还是没充满电，肚子动不动就胀气，吃一点就撑，像塞了块石头进去。天一冷，别人没事，你就开始咳嗽流鼻涕，身体比天气预报还准。这3个问题你中了几个？答案不在药房，就在厨房。古人叫它甘露，现代科学叫它黄金食品，说的就是蜂蜜。很多老朋友一听蜂蜜马上摇头，宋大夫，蜂蜜不就是糖吗？吃了长胖。再说市面上真假难辨，怎么知道买到的是真货？这些顾虑我完全理解，当年我也这么想，直到我在临床上亲眼见证了真相，才知道优质蜂蜜和白糖的差别，就像地球和月亮根本不是一个量级。今天我要跟你讲蜂蜜的8个神奇功效，从帮肝脏高效运转到帮肠道吸收营养，每一条都有数据，都有真实案例。我还会教你3个辨别真蜂蜜的方法，不用仪器，肉眼加双手就够了。视频最后还有一个我家传了3代的特制配方，把蜂蜜和厨房里另一样东西搭在一起，止咳消炎的效果比止咳药强上好几倍。你用过蜂蜜养生吗？先在评论区告诉我，我保证今天看完，你对蜂蜜的看法会彻底变。先说肠胃，人一上年纪，肚子就变得特别娇气，吃点什么都胀，有时还反酸烧心。肠胃就像身体的粮仓，年轻时管理员精力充沛，什么都能处理好，上了岁数，管理员累了，效率自然下降。现代人3餐不定，常吃外卖，胃黏膜长期受刺激，就像墙皮被雨水反复冲刷，慢慢变薄变脆弱。2020年中国消化病学会调查显示，60岁以上老年人 73% 有不同程度的消化问题，幽门螺杆菌感染率高达 48%。这个菌可不得了，是引起胃炎胃溃疡的主要元凶，医学界直接叫它胃部杀手。蜂蜜在这方面就显出神奇了。天津医科大学2021年研究发现，蜂蜜含有天然过氧化氢和黄酮类化合物，这些成分对幽门螺杆菌的抑制作用很强，比某些抗生素还温和持久。更重要的是，蜂蜜能在胃壁上形成一层保护膜，就像给受伤的胃穿上一件防弹衣，减少胃酸对胃壁的直接刺激。我有个老患者王阿姨，多年来一吃东西就胃胀反酸，吃了各种药效果都不理想。后来我建议她每天早饭前半小时空腹喝一杯40度的温蜂蜜水，3个月后复查，不仅胃痛症状消失了，连幽门螺杆菌的指标都转阴了。她自己都没想到，一个这么简单的习惯能把困扰她多年的老毛病解决掉。除了胃部，蜂蜜对肠道的好处更惊人，它含有一种叫低聚果糖的成分，是肠道益生菌的最爱，就像给花园里的好花施肥，让有益菌茁壮生长，把坏菌挤出去。当肠道里好菌占上风，不仅便秘能解决，连免疫力都跟着提升，因为人体 70% 的免疫细胞都藏在肠道里。北京中医药大学实验证明，每天服用20到30克蜂蜜，持续2个月，肠道双歧杆菌数量能增加 40%， 乳酸菌增加 35%。 还有一点很有意思，肠道和大脑之间有条热线叫肠脑轴，肠道舒服了，心情自然就好。这就是为什么有些人肚子一不舒服，脾气就跟着变暴躁。如果你正饱受肠胃困扰，不妨在评论区告诉我，咱们一起聊聊养胃心得。说完肠胃，再来说说心血管。很多人觉得蜂蜜甜腻腻的，对心血管肯定不好，这想法大错特错。我跟你分享个真实故事。去年有个65岁的退休教师找到我，说最近总是胸闷气短，检查发现血压偏高，胆固醇也超标，医生建议用药，但他担心副作用。我仔细了解他的生活习惯后，建议他先试试食疗调理，其中最重要的一条就是每天喝2次蜂蜜水，一次早晨空腹，一次下午3点左右。3个月后他来复查，血压从160除以95降到了145除以85，坏胆固醇指标下降18，
连给他看病的医生都觉得不可思议。背后的原理其实很清楚，蜂蜜里含有丰富的钾元素，这种矿物质能帮助血管壁放松，就像给紧绷的橡皮筋做按摩，让血管恢复弹性，血压自然下降。2022年营养学评论杂志发表的研究证实，每天摄入30毫升纯蜂蜜，持续8周能使收缩压平均降低6毫米汞柱，舒张压降低4毫米汞柱。蜂蜜对胆固醇的调节同样出色，你可以把血管想象成一条河道，坏胆固醇就像河里的淤泥，堆多了就会堵塞血流，而好胆固醇就像清淤船，专门清理垃圾。蜂蜜中的黄酮类化合物和多酚物质能阻止坏胆固醇被氧化，因为只有被氧化的坏胆固醇才会像胶水一样粘在血管壁上。同时，这些天然成分还能促进好胆固醇产生，让血管里的清洁工越来越多。上海交通大学医学院临床试验显示，连续使用蜂蜜12周的志愿者，好胆固醇平均升高 12%， 坏胆固醇降低 15%， 这效果比某些调脂药物还好。不过有一点要特别提醒，如果你正在服用华法林或阿司匹林这类抗凝药，开始用蜂蜜前最好先咨询医生，因为蜂蜜也有轻微抗凝作用，要避免药效叠加。很多老朋友告诉我，开始每天喝蜂蜜水后，手脚冰凉的毛病改善了，这说明末梢循环变好了，整个心血管系统都在受益。有类似困扰的朋友，不妨从今天开始尝试。记得在评论区告诉我你的变化。接下来说说血糖。糖尿病朋友听到蜂蜜可能都会摇头，宋大夫，这不是害我吗？甜的东西怎么能降血糖？这个疑虑我完全理解，因为很多人把蜂蜜和白糖混为一谈，这是个天大的误区。去年有个62岁的老患者李大爷，2型糖尿病8年了，空腹血糖一直在 8.5 左右徘徊，听说蜂蜜能辅助控糖，半信半疑在我的指导下开始尝试，结果3个月后空腹血糖降到了 7.2， 糖化血红蛋白从 8.1 降到 6.9， 连内分泌科医生都觉得不可思议。背后的道理很清楚，白糖进入体内就像坐过山车，血糖瞬间冲到顶峰，然后急速下跌，这种剧烈波动对胰岛细胞伤害很大，但蜂蜜完全不同。韩国蜂疗保健研究会做过一个有趣的对比实验，让25名糖尿病患者分别服用等量白糖和蜂蜜，监测血糖变化。服用白糖的患者血糖持续高位不下，而服用蜂蜜的患者血糖曲线竟然接近正常人，2小时后基本回到服用前水平。原因在于蜂蜜中含有一种叫多肽烯的活性物质。英国威廉姆斯博士研究发现，这种物质的作用机制和胰岛素非常相似，能帮助细胞更好地吸收利用葡萄糖。更重要的是，蜂蜜富含多种酶类，特别是葡萄糖氧化酶和过氧化氢酶，能促进糖分有序代谢，避免血糖剧烈波动。北京医院糖尿病研究小组筛选了50种具有降血糖作用的中药，蜂蜜赫然在列，效果排在前11位。不过我必须提醒大家，糖尿病朋友用蜂蜜有严格要求。第一，必须是纯天然成熟蜜，市面上那些勾兑的假蜂蜜绝对不行。第二，控制用量很关键，每天最多不超过30克，约2汤匙的量，分3次服用，最好不要空腹单独吃，可以配合无糖酸奶或一把坚果，利用蛋白质和膳食纤维减缓糖分吸收速度。第三，服用时间有讲究，建议在餐前1小时或餐后2小时，避开血糖高峰。最重要的一点，糖尿病朋友尝试之前一定要先咨询主治医生，并且密切监测血糖变化，找到适合自己的用量。已经有糖友开始尝试了吗？欢迎在评论区分享你的监测数据，咱们一起科学探索控糖之路。说完血糖，再来聊聊蜂蜜最让人惊喜的一个功效，延缓衰老。身体为什么会老化？就像铁会生锈，苹果会变黄一样，咱们体内也有一种锈蚀现象，这个罪魁祸首叫自由基，它们就像体内的小破坏分子，造成 DNA 损伤，导致蛋白质变性，最终让皮肤松弛，器官功能下降。中科院生物物理研究所团队发现，人体衰老速度与体内自由基浓度成正比，自由基越多，老化越快。对付自由基靠的是抗氧化物质，蜂蜜简直就是天然的抗氧化宝库，含有30多种黄酮类化合物，15种酚酸类物质，还有维生素 C 和 E， 这些成分就像体内的清洁工，专门清除四处捣乱的自由基。伊朗德黑兰大学做过一个实验，让60名中老年志愿者每天服用25克纯蜂蜜，持续12周后检测各项衰老指标，
结果令人震撼，皮肤弹性提高 23%， 面部细纹减少 19%， 血液中抗氧化酶活性增强 34%。 更神奇的是，记忆力和反应速度都有明显改善。我有个75岁的老患者刘阿姨，坚持喝蜂蜜水2年多，现在皮肤红润有光泽，精神头比很多60岁的人还好。邻居们都说她越活越年轻。当然，抗衰老不是一两天的事儿，需要长期坚持才能看到效果。蜂蜜还有强大的抗炎功能，慢性炎症是衰老的另一大推手，就像体内有团小火苗，时间长了会烧坏各个器官。复旦大学附属华山医院研究显示，每天摄入20毫升蜂蜜的老年人，体内炎症因子 IL-6 降低 28%， C 反应蛋白下降 21%， 这意味着心血管疾病风险降低，关节炎症状减轻，整个身体内环境更加和谐。想延缓衰老的朋友，从今天开始试试这个天然方子，在评论区告诉我你的变化。接下来这个发现更是让医学界刮目相看。浙江大学医学院陈教授在《自然医学杂志》上发表了一篇轰动性论文，他们用3年时间追踪800名中老年志愿者，发现长期食用蜂蜜的人群，某些恶性肿瘤发生率明显降低。蜂蜜中的凡皮素和山提酚这2种黄酮类化合物具有独特的细胞保护功能，能识别异常分裂的细胞，及时踩下刹车，阻止其失控生长。蜂蜜中的过氧化氢浓度虽然很低，但作用极其精准，能选择性作用于异常细胞，对正常细胞几乎没有影响。德国慕尼黑大学实验室研究证实，蜂蜜提取物能激活细胞内的质检元，也就是 P53 蛋白，专门负责监控 DNA 是否受损，一旦发现问题，立即启动修复程序。我必须再次强调，蜂蜜绝不是药物，更不能治疗癌症，但它确实能为咱们的细胞提供一层额外保护，就像给房子装了烟雾报警器，虽然不能灭火，但能及早发现隐患。我有个病人家属告诉我，他们全家坚持每天喝蜂蜜水5年了，老人精神状态一直很好，各项检查指标都正常，蜂蜜的免疫调节功能同样让人惊叹。中国医学科学院最新研究发现，蜂蜜能显著提升自然杀伤细胞的活性，这些细胞就像体内的特种部队，专门负责清除异常细胞和病毒。同时，蜂蜜还能平衡免疫系统，既不会过度反应引起过敏，也不会反应迟钝导致感染。这种平衡对老年人特别重要，因为免疫系统会随年龄下降，需要温和而持续的支持。美国约翰霍普金斯大学临床试验显示，每天服用蜂蜜的老年人感冒次数减少 40%， 即使生病，康复时间也缩短 30%。 想增强免疫力的朋友，可以在换季时节特别注意补充蜂蜜。在评论区分享你的免疫力变化。说到这里，我要分享一个古老配方了。这个秘方在我们家传了3代，我的祖父是清末老中医，他经常跟我说一句话，蜂蜜配生姜胜过人参汤。传到我这里已经是第3代，效果之好让我至今感到震撼。生姜在中医里被称为还魂草，性温味辛，有散寒解表的功效。蜂蜜性甘平，能润燥止咳，两者结合简直是天作之合。现代药理学研究发现，生姜中的姜辣素和姜酮能刺激血管扩张，促进血液循环，同时具有强大的抗炎和镇痛作用。生姜遇到蜂蜜就形成了一个完美的黄金组合。生姜负责温暖身体，驱散寒邪，蜂蜜负责润燥护膜，修复损伤。我有个病人是退休播音员，因为长期用嗓过度导致慢性咽炎，各种润喉糖和药物都试过，效果都不理想。我给他推荐了蜂蜜生姜茶，按家传配方制作，坚持喝了2个月，不仅咽炎好了，声音还比以前更洪亮。这个配方制作非常简单，取新鲜老姜1块，约拇指大小，洗净后连皮一起切片或拍碎，用200毫升开水冲泡10分钟。关键是下一步，等水温降到45度左右，加入2勺纯蜂蜜搅匀即可。为什么要等温度降下来？因为高温会破坏蜂蜜中的活性酶，那样就失去了精华成分。北京中医药大学实验证实，这个配方对慢性支气管炎的缓解率达到 89%， 比单纯使用止咳药效果还好。配方的精妙在于时机把握，感觉喉咙有异样时立即服用，往往能把症状扼杀在萌芽状态。我建议大家每年秋冬交替时节都准备这个茶饮，1天2次，早晚各1杯，不仅预防感冒，
还能暖胃养颜。已经有朋友在使用这个配方了吗？记得在评论区分享你的体验，让更多人受益于这个古老智慧。蜂蜜还有2个意想不到的妙用，第一个是外用美容。很多人可能想不到，蜂蜜除了内服，外用的美容效果同样惊人。我有个70岁的女病人，脸上本来满是老年斑，坚持用蜂蜜做面膜，半年后斑点淡化60%，连化妆品专柜的年轻姑娘都羡慕不已。这不是偶然现象，是有科学依据的。蜂蜜中的果糖和葡萄糖是天然保湿因子，能从空气中吸取水分，为皮肤表层持续补水，同时在皮肤表面形成一层透明保护膜，锁住水分不流失。上海皮肤病医院临床研究证实，蜂蜜的保湿效果比透明质酸还要持久，而且完全没有副作用。更神奇的是，蜂蜜含有的熊果苷和维生素 C 能抑制酪氨酸酶的活性，这个酶正是黑色素产生的关键环节。广州中医药大学实验显示，连续使用蜂蜜面膜8周，皮肤亮度提升32%，色斑面积缩小28%。具体方法很简单，取纯蜂蜜1勺，加入3倍纯净水，稀释均匀，涂抹在脸部轻轻按摩，3分钟后敷15分钟，最后用温水洗净即可。每周2到3次，坚持1个月就能看到明显效果。第2个妙用是改善心理健康。北京大学精神卫生研究所调查发现，经常使用蜂蜜的中老年人，抑郁和焦虑发生率比普通人群低35%。这是因为蜂蜜能促进大脑分泌血清素，这种快乐分子能调节情绪，让人感到平静和愉悦。特别是对于更年期女性朋友，荷尔蒙波动常常导致情绪不稳定，一天1杯蜂蜜水能很好的平复内心的焦躁。我经常建议失眠多梦的老年朋友睡前喝蜂蜜水，不仅助眠，还能改善早晨的精神状态。你是否也感受过蜂蜜带来的心情变化？在评论区分享你的体验吧。说了这么多蜂蜜的好处，现在到了最关键的部分，如何挑选到真正的好蜂蜜？市场上的蜂蜜五花八门，价格从几十块到几百块都有，如何不被忽悠，买到真正的好东西？35年行医经验告诉我，掌握这3个简单方法就够了。第一招叫倒立观察法，把蜂蜜瓶子完全倒过来，观察流动速度。真正的纯蜂蜜含水量很低，倒立时会缓慢流动，就像稠稠的糖浆一样，而假蜂蜜或稀释蜂蜜流得很快，跟糖水没什么区别。中国农科院蜜蜂研究所的标准是，优质蜂蜜含水量应该低于20%，这样的蜂蜜不容易变质，营养价值也最高。第2招叫震荡泡沫法，取1勺蜂蜜放进透明玻璃杯，加入3倍温水，用力搅拌，真蜂蜜会产生大量细腻的白色泡沫，这些泡沫持续很久不消散，这是因为蜂蜜含有丰富的蛋白质和酶类，而假蜂蜜要么不起泡，要么产生的泡沫很粗糙，几分钟就完全消失了。第3招最关键，叫结晶检验法。很多人一看到蜂蜜结晶就以为掺了糖，其实这是天大的误解。纯蜂蜜在13到15度的环境下很容易发生结晶，这是葡萄糖的自然物理变化，就像水结成冰一样正常。真蜂蜜的结晶非常细腻，用手指轻轻一搓就化开了，口感绵软，没有颗粒感。而假蜂蜜即使结晶，颗粒也很粗糙坚硬，放在牙齿间咬会有沙沙的声音。除了这3个物理方法，购买时还要注意包装标识。正规的蜂蜜产品成分表必须标注100%纯蜂蜜，如果写着蜂蜜制品或蜂蜜口味，那肯定不是纯蜂蜜。最好选择有机认证或 QS 标志的产品，这些经过严格检测，质量相对有保障。我建议大家优先选择本地蜂农的产品，不仅新鲜度有保证，价格也比较合理，还能支持当地养蜂业。有条件的朋友可以直接去蜂场购买，亲眼看到蜂蜜从蜂巢里取出，这样最放心。买到好蜂蜜后，保存方法也很重要，最佳保存温度是18到25度，也就是普通的室温环境，千万不要放冰箱。很多人以为放冰箱更保险，其实这是错误的观念。低温会加速蜂蜜结晶，虽然不影响营养，但会变得很硬，挖取不方便，口感也不好。更重要的是避光防潮，蜂蜜要放在阴凉干燥的地方，避免阳光直射，长期暴晒会破坏其中的维生素和酶类。容器选择也有讲究，最好用玻璃瓶或陶瓷罐，绝对不能用铁制品，因为蜂蜜含有有机酸，会与金属发生化学反应，产生有害物质。每次取用蜂蜜时，一定要用干净干燥的勺子，不能有任何水分，否则很容易引起发酵变质。
我建议大家买小包装的蜂蜜，1年内使用完最好。虽然蜂蜜理论上可以保存很久，但新鲜度和营养价值会随时间递减。说完保存，再分享使用蜂蜜的最佳时机。早晨起床后，空腹喝一杯蜂蜜水，能清洁肠道，唤醒身体各个器官，为新的一天储备能量。下午3到4点钟，血糖开始下降的时候，来一杯蜂蜜水，能快速补充能量，避免低血糖引起的疲劳。晚上睡前1小时，蜂蜜水是最天然的助眠饮品，能让你一觉睡到天亮。每天的用量控制在20到30毫升，大约2汤匙的量就足够了。多食无益，适量才是王道。说到这里，还要提醒几类人群注意，蜂蜜好处多多，但并不是所有人都适合。1岁以下的婴儿绝对不能使用蜂蜜，因为他们的肠道菌群还没发育完善，蜂蜜中可能含有的肉毒杆菌芽孢会引起中毒。糖尿病患者虽然可以适量使用，但必须在医生指导下严格控制用量，并监测血糖。对蜂产品过敏的朋友也要谨慎，可以先在手腕内侧涂一点，观察24小时没有红肿瘙痒再开始使用。痛风患者要注意，蜂蜜中的果糖可能影响尿酸代谢，最好咨询医生后再决定是否使用。最后再分享一个我根据多年临床经验总结出来的4季养生方。春天万物复苏，容易肝火旺盛，可以用蜂蜜配菊花泡水喝，清肝明目效果特别好。夏天酷热难耐，蜂蜜配绿豆或薄荷能清热解暑，除烦止渴。秋天干燥易咳，用前面提到的蜂蜜生姜茶润燥止咳，预防秋燥。冬天寒冷，用蜂蜜配红枣或桂圆，补中益气，暖身养血。每个季节都有对应的简单搭配，坚持下来，身体会慢慢给你反馈。王爱明在这里想说的是，蜂蜜不是万能药，更不是什么灵丹妙药，它只是厨房里最普通的一罐金黄色液体，却蕴含着大自然对人类的温柔馈赠。35年的临床经验告诉我，很多老年朋友的亚健康问题往往不是靠贵药解决，而是从生活中的小习惯开始改变。如果你中了开头说的那几个毛病，睡眠质量差，肠胃不适，怕冷疫感冒，不妨从今天开始试试每天20到30克的优质蜂蜜，用温水冲服，观察20天、30天甚至更长时间的变化。记住，任何食疗都需要长期坚持，适量适度，更重要的是结合自己的体质和医生建议。最后，蜂蜜的秘密其实一直藏在你家厨房，只是你愿不愿意去打开那罐金黄色的甘露，去感受它带来的细微却真实的改变。你用过蜂蜜养生吗？或者对哪个功效最感兴趣？欢迎在评论区告诉我你的经历或疑问，咱们一起用最朴素的方式守护好自己的健康。感谢观看，愿每一位朋友都能越活越年轻，身体舒坦，心情舒畅。